当市议会建设委员会今仔日审查了议员提案，其中市员林面就针对了吴明雄点前讲话，是以讲亲民来这家棍来化休，加上也真有气了。大军人来家棍恐惊有这群聚的疑虑，因此伊就提案建设了工作会当进行查核甲看的。是要就中介公司做一个约束，或者是在公司方面做一个宣导。我常会就是住宿舍嘛，就说租房子就几个人。有时候可能都会在那边聊天啊，想想啊，可是事实上又加上也有里面哦，确实有真的是我们本国籍的人一起啊，有时候可能会也认识很久，也来台湾很久。所以有时候这个可能要查一下。可能提案的这个审查的议员有人认为讲有查核必要，但是咧工作表示讲目前并无相关的这个处罚的规定，只会当针对着定情来记录进行着看的。有这个欢迎的，就把它记录的，然后下一次去的时候再去做追踪的部分，这个我们可以来这样做。那唐也讲，事实上这个是我们劳工局的负责，他移工来在我们辖区里面的生活辅导关怀的部分，那相关的法则我这边也没有啊。伊对着看到查核针对着外籍移工，应该达理是表示讲，大军的这个东南亚移工来加军做伙，甲大阵的日本还是欧美国家的人士来加军，民众感觉无啥共款，这就是一种的趋势。那是因为外界始终对于外籍移工朋友在台湾的各种处遇哦，会有一种不知道是有色眼镜还是什么。比如说，本会过去在讨论有关于电动自行车这件事情的时候，特别挑起。而实际上，我们从数字上看起来，并没有很明确的有这样数字，所以我之所以联署是希望说，好，那台湾系统就来查，查这种所谓的群聚喧哗是不是就是外籍移工，还是本籍移工？伊认为讲查核，也是讲看到应该针对着声音的大细声，甲是毋是有违反着防疫作为定数去进行着查核？因为这甲外籍移工是毋是有这个处罚规定无啥物关系。伊个人经过讨论，最后嘛做成交由着市府做着研议办理。南天新闻台以上议会采访报道。